为了台湾的长治久安哦，所以目前这种赢者全拿、毫无制衡哦、有权无责的政治体制是的确是需要修改。那么台湾如何走出过去那一种两极对抗的社会氛围哦？我想在2024是一个契机了。那所以是这样的哦，总是台湾必须往前进嘛哦。啊，面对问题是解决问题的地步，一定会遇到问题的。啊，只是说在过程当中，大家去努力把它克服。我想今天这个会议一个很重要的意义，就是说，这也在历史上要让大家知道说，合作还是比对抗好。就是说，啊，当然合作不可能100%完全相同的感觉，但是就是说，大家可以养成一种可以互相讨论，然后合作的文化。我想是。今天这场会议在整个历史上的最大意义。好，谢谢大家。谢谢柯主席。好，我们希望说今天这个会谈哦，有一个对台湾的未来哦最好的结局，大概就是这样。那当然细节等一下我跟朱立伦主席啊再谈。那其实我跟他两个老朋友了，应该算老同学了，所以也希望说会谈会有好的结果。好，谢谢大家。是台湾民主的新的一个时代啊！我想过去所谓的一党独大、赢者全拿的时代要结束了，我们要共同政党合作。那政党合作就是包容、多元，大家能够整合在一起。那我们在这个整合过程当中，虽然很辛苦，但是还好，这个我跟柯文哲主席啊，有双北合作多年的经验啊，今天好像回到8年前啊。我们一起来努力，加油！谢谢。好，再次谢谢两位党主席，也请帮我们移驾到旁边的会议室。好，两位先帮我们在这个向前方的这个镜头来进行一个合照。好 ，OK 的话，我们来换一个姿势。好了，我们请两位党主席来握手。右边看一下。好嘞，看一下右边。好，左边。中间下方这里是谢谢。中间的下方。来两位这里，来后面哦。来右边这边一下，谢谢。拉拉住。小心。来，等一下中间。很险。好，我们的媒体朋友们 ，OK 吗？谢谢。首先。2024大选的国民党、民众党政党协商会议进行记者会之前，我来宣读今天4点会议的结论。首先，第一点，共同进行台湾第三波民主改革，避免一党独大、赢者全拿的民主独裁，更进一步深化民主。在国民党、民众党的第二点的共识，对于未来发展的共识，在两岸方面恢复台海和平与稳定，必依据《中华民国宪法》与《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在对等、尊严、友善的原则下，重启两岸对话，持续推动交流。能源方面，则共同主张环境永续、国家安全、人民健康及有序转型，坚守财政纪律等原则目标。第三，在现行的宪政体制下，国会的功能可再一步强化。总统应赴立法院进行国情报告，听取立院党团建言后再补充报告。行政院长获得立法院多数支持，重要部会首长应赴立法院听证报告。18岁公民权配合未来修宪，其他重大改革议题待召开国事会议继续讨论。而第四点，两党同意于2024大选共同努力，发挥1+1=2的功效，在立委的席次上，双方相互支援，将席次最大化。以上是2024大选民众党、国民党政党协商会议的4点结论。主席，我想问一下，就是政党协商明天是您跟柯文哲吗？那
侯办也没有代表出席，那如果侯办没有的话，是以什么原因？我想这个最简单回答这个问题，我是党主席，我也是侯办的主委，那我们不是跟侯市长是完全一致的吗？其实我们政党协商就是要展现侯友宜及朱立伦以及我们国民党用最大的诚心、最大的耐心，而且换位思考的同理心，我们希望能够符合60%以上的民意。不过我也要在这边啊，对于非常多广大支持蓝白合的民众，这段时间真的大家很多人看了哈，有些真的是不耐，甚至有一些愤怒，我们也要表示抱歉。的确我们还要继续努力，真的一定要秉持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大我大一点，小我小一点。国民党都是坚持这个立场，希望大家能够团结在一起。下架民进党的最重要的目标是为了两岸和平，让大家能够安定、安全、安心，让大家能够公平正义重现，这才是主流民意啊！啊，这个过程当中不要有再多的纷扰，我们努力达成。所以明天是国民党跟民众党的见面，那我们会尽力的把已经啊比较有共识的部分尽力的完成。如果还没有共识的，我们相信侯市长跟我都随时啊，我们愿意尽最大的努力来完成最后的目标。我常常讲说，整合不到最后关头，我们绝不放弃整合，我们是努力完成。放在最强候选人组成的方式啊，这一点的共识，就是我们有预期会端出什么样子的方法来达成最大共识？我想一定是就所有民众最大的期待啊，那我们跟侯市长之间，我们都会有这样的一个默契。那明天是党对党，其实谈的重点比较是偏向于共有的一些政策啦、立委的选举啦，那总统应该要怎么样的一个基本态度？那最后的整个方法，也许明天有时间会谈一些，但是有机会的话，我相信一定是侯市长跟我跟柯市长，我们大家一起坐下来好好谈。说 deadline 有没有一个时间点？因为其实柯文哲先前有提到说可以在11月20号见，那侯办就立刻出来说没有办法等你那么久。那就是说蓝营这边有没有就是所谓的 deadline， 还是说就是这么一场一场来下去？我想昨天侯市长也讲了一句话是最重要，就越快越好，因为其实有太多的支持者啊，已经从不耐转为愤怒，我们不希望这影响最后的我们所有的整合的结果。所以我们过程当中，虽然我们有最大的诚心、最多的耐心，我们也愿意有同理心，但是毕竟啊，所有的支持者还是心中是希望越快越好，我们努力完成。